各位好，我是米球啊。不得不说，影月真的是本铁的亲儿子啊，专属的 BGM， 专属的宣发，现在连强度也是专属的爆炸了。试问还有比这更幸运的角色吗？啊，不过稍微想想也对，但恒毕竟是猎出组的一员，主角团就该有这样的大阵仗。不过我内心总隐约的感觉，好像一切都来得有点为时过早，有种不真实感，搞得我现在就开始期待37杨叔、基子和爷的 Plus 版本了。你们说杨叔到时候会不会徒手搓高达呢？好的，闲散聊完，本期照例给大家带来新角色影月的实战攻略，来分享一下我这些天的游玩心得。首先还是简单先回顾一遍影月的基础信息，照顾一下扪心。单横影月的定位是为虚数毁灭主 C， 能对单能对群，主要输出方式是通过点按战绩来强化普攻输出，多次点按有不同的效果。此外，影月的战绩还能够提高普攻的暴击伤害，天赋能够增伤，大招除了补充输出外，还有能够抵扣战绩点消耗的作用。星魂抽取方面最推荐二魂，影月开大后能够立即再行动一遍，吃拐后3动爆发，暴力输出。影月的装备搭配方面，专属光锥能提供暴击力、攻击力和能量恢复效率，其中精英的时候能提供12%的充能，刚好能够让影月做到312一大，对循环非常有帮助。但其实对于打深渊满线而言也并非强需。影月作为毁灭主 C， 挨打概率大的同时，相比辅助更容易做到击杀回能。专武的意义更相当于让循环更加稳定。黑塔商店的5星光锥作为下位替代非常不错，因为影月的行技基本都是加伤区和爆伤区，很缺攻击力，而满金的信神能提供64%的攻击力。影月的多弹攻击很容易点满，武器击破后的增伤在影月的虚数队里也是非常容易实现的。在单人情况下，星神与专武的差距在10%以内。4星光锥在蓝天下虽然金武的时候能提供高额的暴击率，但击杀怪物的要求不低，且御空组队时暴击率容易溢出，其他4星光锥都不太推荐。当然，如果歪到了克拉拉的专武，给影月也非常不错。一方面挨打好触发，另一方面50帧体验下来，感觉影月确实比较脆皮。下深渊如果被怪物连续点名，在有罗刹的情况下，还是会有暴毙的可能的。有时候离重开就差那么一丝血，所以这点文字腿的回血还是有一丢丢用处的。仪器方面，首推快枪手4件套和快枪2加虚数2好成型。虚数4件套在有虚无队友给怪物上 debuff 的时候可以带，只不过很多时候影月都带2个童鞋。然后就是遇事不决量子一血，影月当然也可以带量子套，常驻10%的无视防御。虚数队带炎狼可以逆环境执法，4件套效果可以吃满。本铁资源紧张，实在腾不出体力刷仪器，选择量子套也是非常正确的选择。我以酋长之名，历经铁卫铸成此套，永不终结。当然，以上套装最后差距都很小，哪条4条好单拿的？毕竟我已经看到某极品铁卫影月在深渊灵替乱杀了，还要啥自行车？仪器主属性方面，对于大部分玩家而言，鞋和绳子选攻击力就行，因为充能和速度完全可以交由队友解决。最后就是实战的阵容搭配方面，经过我这2天的实战体验，总结出一支比较偏平民的阵容，不需要1+1的板压，4星辅助就行，星魂要求也不高。而且我发现影月只要搭配得当，战绩点的消耗其实根本不是问题，反倒是生存问题需要关注。首先是2个比较好用的4星辅助，听云和御空。听云永远的神，大招能够给影月充能，刚好可以让影月做到2个3-1-A 一个大，多开大变相减少战绩点消耗。听人战绩的加工刚好也是影月稀缺的城区，一后的平 A 刚好也可以帮影月缠点，3个刚好，我想不出其他更佳的人选了。第2个就是御空。战绩点的明显耗力简直就是为了2魂的影月而生。同为虚数角色，能让队友更快的破刃，普攻还有额外削刃的能力，额外行技能够提高全队的虚数伤害，摆明了就是虚数队的大拐。唯一的缺点就是对战绩点和配速的把控有要求，在解锁6魂后能够缓解这个问题。和剧情里的关系一样，御空和提云刚好可以组成双弧阵容，加入到配对里来。就是不知道剧情里的提云现在在哪儿。最后一位生存位能缠点能减控，毫无疑问最佳人选就是罗刹。对，又是罗刹，使用率毕竟100%的男人，通用程度堪比隔壁的钟离。当然不是说其他生存位不行，只因罗刹是虚数属性，刚好可以促成虚数队搭配一郎可以跨环境执法。当然罗刹也并非完美，没有差回合的救济能力，影月的小身板确实有些生存压力。我自己用的低练度影月打深渊就有暴毙了好几次，或许练度上去就好些了，或许也可以换成别的存护角色。至于对队友的装备搭配，3个队友内圈都带龙骨套，提升效果挺好，提供爆伤。罗刹和御空自带抵抗，多堆些抵抗可以避免被怪物控制而导致乱速。配速方面，提云罗刹速度越快越好，负责打点；御空稍慢于奶辅，快于影月。御空的大招如果是非6魂，在影月爆发输出前先 E 后 Q， 如果是6魂，则在影月爆发输出前开大就行，在此之前普攻打点即可。如果影月是2魂，那御空先 Q 后 E， 让影月3动全部撑满加成。实战中尽量让影月打满3-1-A，但如果遇到残怪，战绩点快溢出时，也可以选择性打出1-1-A， 加快影月自己的充能，因为影月正常普攻回能为20，而仅仅一次的强化普攻就能回能30，收益较高。然后如果没有练御空的，或者因为没满命配速比较闹心的，那可以换成艾斯达，全队加攻加速，一方面可以弥补毁灭主 C 速度的短板，另一方面也可以给天云加攻，让其多堆生命保持生存。奶妈大等价交换，天云和艾斯达都带轮气，配速没啥要求，越快越好，有大就开，大招根本停不下来。
基本可以做到让影院全程无脑3EA，简直就是本田版的国家队。想拿影院挂自动的，可以试试这个阵容。好的，那么以上就是我这2天游玩影院的实战心得了，希望对你有所帮助。不得不说，影院真的浑身优点：前置爆发、吃管能力强、多段攻击、削弱能力优秀，自身就有增伤手段，对队友的练队要求低，甚至连原先最担心的正点消耗问题，在合理的配对情况下也可以得到完美解决。唯一的缺点居然是作为毁灭 C， 身板却稍微有些脆，不过这就小问题了，未来肯定会出更多的存货角色的，而且目前的圣孙威也勉强胜任，实在暴毙多熬几遍嘛。最后就是抽取建议方面，非常值得抽取，无论是扪心缺主 C， 还是老玩家凑齐弱点属性，都可以来一只冷面大青龙，平民0+0即可。专武是为了循环的稳定，有条件的上2魂，开刀后再动直接质扁。前置爆发和2命质扁，这不就是隔壁的雷神吗？看来强者都有共通之处。好的，那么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啦。如果对我有帮助的话，别忘了点赞、分享支持一下。之后也会带来更多更有用的本田攻略，欢迎点个关注不迷路。那么我是煤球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